夜晚，月亮照亮了整个峡谷。我准备趁着夜色朦胧，去找更多的蛋白质。哇，发现了一束野山桃！看看这野山桃，虽然个头不是很大，但是也充满了碳水化合物。我来尝试一下。很酸，但是也是能量。发现一只树蛙，听老人说这是有危毒的，也是保护动物，不能碰。石花鱼，太棒了！兄弟们，你们那里有这种鱼吗？叫什么？这么大的石花鱼，今天晚上我抓了4条，收获算是非常不错了。配上这个野菜、野果，今天晚上又可以饱餐一顿了。荒野求生第8天，兄弟们，昨天晚上我吃的野生水果，还有野生的那个菜，可能是吃了那个野生的菜的问题，因为昨天那个野生菜我是生吃的，造成今天早上头有点昏沉沉的，然后肚子一直在腹泻，所以我决定待会儿要找一点这个草药来治一下这个腹泻、滑腻，感觉有点中暑的这种症状，还有我的伤口也恶化了，很多都已经开始溃烂了。这些草药，我们农村人多多少少都知道一些，在这个视频里我就不给你们介绍了，因为这可能会遭到官方的下架，不能够谈这些草药。这3种，朋友们能不能认出来一种？